我他妈开。对，真的有咬啊，然后吸什么的喊都有。亲起来的感觉，我觉得其实差不多哎，就是都是嘴唇，然后软软的。虽然风很大，很容易皮肤干燥，但是一咔我们就会赶快上护唇膏。哦，很专业呢。对，就是尽量让我们在很 enjoy 的状态去呈现出来。哦，所以你有感受到那个永杰的嘴唇是软软的 ？Of course， 很 juicy 这样子，还不错了。你要选何浩晨，还是要选郑永杰？你一定要选一个，二选一，你想亲哪一个？你让我好为难哦。真的吗？对啊。有杰现在脸色有点沉重，是不是？没有，就是当然是选何浩晨啊。为什么？我没有对自己。身高啊，他亲我，他叫我亲。不一定。腰会不太好。哦。腰会痛。其实我们只准备了两次的排练，加起来大概有12个小时。对。2次排练12小时。对，差不多，就是还有前面的。构想，那因为红舞制作和我是非常有默契，所以我们很快的可以抓到排练的节奏。因为以前当职业舞者的时候，你每天都有你每天都有训练，然后你的肌肉、你的柔软度各方面、身材都会在一定的水准之上。但是突然两年没有跳舞，要回来跳舞，其实是非常有挑战性的，就是肺活量啊等等，加上。我其实上个礼拜解隔完，所以最近在唱歌的时候是非常顺，尤其是今天表演特别紧张，要又唱又跳，然后一些高音 high notes 的地方就是觉得很勉强，但是希望大家刚刚听没有听出来。筹备这个野蛮之荒的时候，在创作的部分，因为也算是我第一次正式的跟大唱片公司合作，所以他们对词曲创作的要求其实也有一定的水准，所以我琢磨了非常，我在创作这一块琢磨了非常多的时间。那常常我记得第一年开始在筹备的时候，我几乎每天都待在录音室里面写歌，然后有时候是那种12个小时已经忘我到忘记吃饭的那种状态，就是非常的投入，因为我知道。我好像没有什么时间浪费，因为我也快要30，在两年就30，所以快要而立年，所以也会想着好像真的要非常非常的投入做这件在新的领域里面有一点点的成绩，所以做这一张专辑的感触就是很努力，抒情舞蹈狂野。也许下次可以有一点性感。哦，就你说身材嘛，因为毕竟那个衣服里面也是蛮透的。身材还是努力当中啊，对。但是刚刚那个何浩晨 Bruce 有送我那个健康食品，就是他说他吃了一年，体脂掉了6%，所以我也要来好好的试试看。所以说新专辑发布会身材就可以期待一下。哇，你压力给我好大。那就问一下。先不要，我就确诊完，现在解隔还没有元气，还没有恢复。我觉得在年轻的时候确实有这样子，就是比较暴烈、比较情绪勒索的一面。可是到比较长大一点，经历了几段感情之后，会越来越成熟，然后也其实知道，其实能遇到一个人，可以有陪伴，其实是很珍贵的一件事情。那走火入魔其实有很多的面向去解释爱，那每个人的阐述还有对爱的解释，对于爱情模样的想象也不一样，所以这个问题留给大家去细细的品味。公司没有给我进爱运，但是就是还在等待吧。我想要宁缺毋滥，就觉得感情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尤其现在已经不年轻，好像没有时间浪费，因为其实你要认识一个人，然后去打那个感情的基础，从认识打感情基础，然后到有没有确定要走向未来，是需要很长一段的时间，所以就是要非常的慎选。